我的妈呀！就像是失去身体，我感觉不到呼吸，连空气都窒息。你是不是酸胀了啊？啊，你这样还让我抱！我的妈呀！你是我的猫吗？啊，你是我的猫！我去，怎么黑成这样了？你怎么黑成这样了，孩子？我难不到了，打电话让我给你洗澡，你要打滚！